的二手 GL8 经过一个凹坑时，需要多次晃动才能恢复平稳，说明减震器的寿命到头了。话不多说，换它。拆卸这辆车的减震器总成相对简单，但我要单独更换减震器，就需要把总成进一步拆解，把弹簧从旧的减震器上拿下来，放到新的减震器上。为此，我还借了一套专用工具。另外，跟着弹簧一起拆掉的还有顶胶、平面轴承和防尘套这些小部件。这些我检查过，都不用换。但我得给它们洗干净了再装，要不然配不上我那昂贵的新减震器。咦，看到了这些钢珠，就意味着我拆过头了，把平面轴承拆散了。这个本来不用洗也不用拆的，这下费事儿了。这是弹簧下边的橡胶垫，这是减震器的防尘套。防尘套的里边一定要吹干净。随手再把弹簧擦一擦，看起来就像新的一样。最终我得到了这些叫不上名字的配件和一把钢珠。先组装平面轴承，在钢珠槽里涂上新的黄油，把钢珠整齐的放进去，盖上盖就 OK 了。还好这个没有坏，要不然我又得多花100块钱。现在我要拿出昂贵的新减震器了，开始组装。依次是弹簧垫、防尘套、弹簧、顶胶和平面轴承、垫片和螺母。这颗螺母的紧固扭矩是85牛米，需要用到专业工具进行紧固。减震器顶端和车身固定的螺母是30牛米。当我要安装平衡杆的时候，这个安装孔竟然小了，直径差了1毫米。对我来说就是一把电钻分分钟的事儿，但对于厂家来说，这种低级错误可不应该呀。打好扭矩，给紧固过的螺丝画记号，这下我的减震又行了。最后来对比一下更换前和更换后的行驶状态。显然，新的减震器车身晃动幅度更小了。搞定了减震器，我又发现机脚胶断了，真是修不完的二手车。下次再说吧。